基隆狮球岭同林关圣帝君庙主神奉祀关圣帝君，起源于随国民军来台的东山岛先民们在基隆落地生根，感念故乡东山地主的保佑。民国1953年，结合众人力量建庙，并成立基隆东山会馆。今年农历5月13号庆祝建庙60周年，扩大绕境活动，邀请许多民俗阵头精彩演出，吸引沿途的民众观赏拍照。今天是我们基隆闽南同乡会第5乐团同林关圣帝君60周年庙庆，以及关圣帝君诞辰生日庆祝大典，我们请来全省各种民俗活动表演，欢迎我们市民观赏，庆祝大家身体健康。今天东山关圣帝君的诞辰东闽南舞团关圣帝君庙的由来是由东山岛跟着国民党迁台来到基隆，大家出钱出力成立这个东山庙，然后刚好今年是60周年，所以我们特别举办盛大举行，晚上还有平安宴这是由主委跟我全力配合团员来庆祝这个庆典，爱祈求国泰民安，大家幸福健康。这是文玩植物，对，这在台湾很少见，台湾很少见，这个特殊点在哪里？它是因为它是商周时期建造的鼓，对，然后这是文玩鼓，这是武王鞭，对，然后就是打下去会天下太平的意思，对对对对，所以用在这一个节日是不是很好？对，刚刚好，就它的全名叫文玩鼓庆，然后上面有我们的名字、舞团名称。庙方表示，除了扩大绕境巡安之外，也邀请剧团公演为地主祝寿，祈求基隆风调雨顺、国泰民安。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